是就业苏宗仪。车子跟人体一样，如果你健康没有顾好，大大小小的症状就会出现了。那我们说呢，车子要顾得好，你必须要知道到底哪一些地方预防胜于治疗，或早期发现、早期治疗呢？这些健康警语是不是用在车子上也蛮适用的？今天我们有3台车来作为教学的范本，因为达人们呢真的要告诉大家实战的经验，也就是说你怎么样去判断车子上有一些异常的抖动啦、异常的声音啦，我们能不能够在察觉的时候自己先做些有效的判断呢？免得最后花大钱了。那这3台车呢，平均的车龄18年，哈，所以呢都不是少年车，那多多少少状况都有。首先，小七带我们来看，我们说呢有可能出现阴影的几个地方呢，包括了引擎、底盘。变速箱，或者是悬吊，或者是方向盘，或者刹车等等等等，什么都会有啊。这台雷诺19，情况是什么样？这个病灶才刚开始而已。哦，刚开始。这是我刚入手的新玩具，还没开始整理。哦。但是我刚过来的时候，我实在是很佩服我自己。今天太阳这么大，我有办法把它开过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冷气，我们把它打开引擎之后通常我们要打开冷气，对不对？对。压缩器开了之后，我们3分钟之内来，我这里有一个小毯借我的冷气专用的。这蛮好对，立刻知道温度多少。现在是30多度，对不对？对。放下去之后，应该最少3、4分钟的时候就要能够降到5、6度。对。可是你看，我们现在已经过了一些时间了纹风不动。是如如不动。对，而且钟怡姐，你看。这还吹徐徐的暖风，天哪！观众朋友，它真的是吹暖风你在外面36、7度的温度，你再送暖风给你，我的天哪，真的差点中暑。这还不打紧啊，冷气坏了影响心情，他在考验你是不是真爱。真的，这真的是一定要真爱才有办法。而且冷气坏了之外，它还是健身器材。怎么说？为什么你知道吗？这个方向盘非常非常重啊！哎呦，真的耶！你打得到吗？好重手哦！我们平常没有上健身房乱讲，没有那么夸张，但真的重，真的很重。好，冷气不冷当然原因有很多除了内部的原因之外，打开引擎盖最重要的就是压缩机。压缩机在这个发电机压缩机在下面这里那一般如果压缩机有磨损或者是有漏油的话，那就没有办法发挥原来压缩的功能所以可能会造成冷气不冷，这是原因之一。那它有可能会产生一些异音是在不冷的时候，或者是它的这个离合器，这个压缩机的离合器可能坏掉。皮带没有办法咬合，也是有可能的原因好，压缩机一定要检查了，对不对？要检查，对。那当然皮带等一下我们可以详细来解释好，这一定要定期换不要龟裂了，到时候破掉那断掉会有一些这个功能没办法运作。好，那你现在要打开来检查的这里，我现在检查这里就是动力方向机的油壶。那这台车我们刚刚转方向盘很重，很重，原因就是因为这油壶里面一滴油都没有。空炉耶，什么都没有。对呀，完全没有油。那你这样子还可以把它开上路？哎呦，这今天为了要让大家看所以我们来做这个实验但这个其实大部分都是因为方向机漏油或者是管路有漏那没有油的状况之下就没有动力辅助的功能。了解。这是以前的车啦，那现在的车有很多是电动的辅助就跟这个。油压的辅助不太一样了，对，这是老车可能会要面临的问题。好再看到，你看引擎这个也算是虽然没有失修，但是也年久了，所以垫片都老化了。你看气门室盖已经开始渗油出来了。所以下面有很多灰尘那这一台算状况漏油状况不是很明显的，那如果漏油再漏大一点，有可能留下来会影响点火系统那行车上也会造成它的痕迹会更明显，对不对？对，而且也会造成一些危险。好，那我们其实打开一看我也很好奇你刚刚讲的就是一再的考验你我现在知道是真爱，你为什么会买这台车啊？因为这台车是雷诺19 1.8手排的，这当年做的非常非常少，现在更少。好啦，少量又成为你的新玩具，对不对？好，我们看到了，这是刚刚因为几个症状要抓的点。那如果假设你一发动引擎就发现会有抖动，刚刚
小七已经有带到了，皮带可能是个问题，对不对，小谭？是没错，其实刚刚就帮小七哥补充一下，压缩机的部分呢，它很多都会藏在下面，是，所以刚刚摄影机拍的不是很清楚。那我们一般皮带肉眼看得到，就是所谓的外皮带，对，只能看到上面这里嘛，对，这个就是驱动你的发动机，然后发电机或者是压缩机。那现在的车都是走一条。所以你只要一断，你是所有的功能都不能动。那像现场来的这几台车都是属于比较旧型的，所以它们都是独立的。发动机归发动机，发电机归发电机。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皮带，就是在引擎内部的一个叫石龟皮带。对，石龟皮带。很多的车友不晓得为什么我今天去换，车厂叫我换个皮带，为什么都要动辄个2、3万、3、4万？因为它要拆啊。对。然后这个皮带呢，它是驱走跟活塞跟还有气门室上座、气门导管这些进压爆排的动作。那只要这个皮带一旦断裂了，你只要活塞一上来，气门没有收进去，一旦压缩断了，这部车就势必大修。那严重如果在高速的情况下，就这个声音是不是？对，这个就是外皮带的声音。就是有的人会觉得啊，我今天拿一个 WD-40或者是什么皮带润滑剂喷一下，暂时减缓你的声音是没有错，可是这只是暂时让它帮助它。可是如果这个声音出来，表示你的皮带大概只剩大概6到7成的寿命，它随时都有可能会断裂。了解。那死龟皮带部分，因为有的车不好拆，所以它费用会比较高。那有些会有一些小视窗让你检视，可是不要因为公里数到，然后你说皮带没有裂，我就继续撑，再撑个2万再换。那有可能会发生很严重的后果。那因为刚刚这张图表，再继续借我一下，雷力大刚好今天另外一台车也来做一个验证啊，哈。是这一台呢，刚刚讲到雷诺19，问题不少。你这台是这一台哦，证照也很多，但是呢，就是皮带部分刚好修完了。刚修完，我来延续一下小坦的话题哦。这个车子的皮带为什么会叽叽叫？对不对？人会叫是因为肚子饿嘛，没钱花嘛。那车子皮带为什么会叫？终于，我们有时候走路的时候，脚踩地砖会叽叽叽，鞋子。对，这样。其实这就是皮带声。那我现在来解释，就这个声样。对，我们现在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哦。我们看一下这张图哦。这张图其实皮带的驱动的动力是来自于它的凸轮轴，是也就在下面大的这一颗，然后带这个皮带，这皮带这样转一圈哈，它驱动了什么？发电机啦，抛挖机啦，然后这个动力方向盘的这几个，还有舵轮。那这里面啊，你看它贯穿这么多的位置哈，它只要有几个，我随便举一个，假设它好了，它故障了，有点。带不动，对不对？带不动，那是不是就跟你鞋子这边滴的声音是一样？就这声音出来。每一个地方出的问题，声音都会一样对，所以呢，我们去抓问题的时候呢，我们就要看这个滴的声音到底从哪一个铺里传出来。可以听得出来。可以，你靠近一点。当然，女孩子有头发，你不要真的贴进去，头发卷进去。我们男孩子去靠近去听，你真的听得出来。你大概就可以判别说，我是这个抛挖机的这个帮浦的铺里，还是呢冷气压缩机的铺里？还是我发电机的铺里？是你们专家的耳朵比较灵吧？其实我觉得一般人听得出来，你可以听得因缘在哪里。因缘在哪里？那再来一个就是刚才这个画面有看到我们这个看到那个画面那个皮带的内侧，其实是不是像不像这样？就是一个坎在那里，一条一条坎在那里，对不对？那我们这个磨久了以后呢，它就有间隙。当然皮带有一个张力器，皮带张力器会把皮带盯紧，可是它只能盯所谓垂直面的力量，这个横向的力量它就没有了。所以呢，它跟这个普利呢之间就会产生一个不正常的摩擦，又会跑出来那个叽叽叽的声音。所以小坦还提醒你，一旦产生叽叽叽的声音，不要撑了。是，那就是一个老话。所以你这个就换了。对，这个部分换了。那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在这还有什么声音？我们有先把它录下来，对不对？因为它是在车子一旦发动了之后一段时间，它就消失了。对，这种声音就会存在什么？你知道，早上第一次发动引擎的时候，冷车的时候，你要听到嘎啦嘎啦嘎啦声音。我们来听一下好不好？我们来听一下。嘎嘎嘎嘎嘎。对，像卡拉机的声音，咔啦咔啦咔，然后就没了，对不对？对，就没了。这个声音真的听到这声音，它比皮带这声音还更恐怖，因为它是一个很重要的零件，就是我们看到这边，我们来看画面这个气缸头的部分，就是这里。就这里，这里面就是只存在几秒钟而已。对，因为这里面是什么东西呢？就是什么气门啊、气门弹簧、凸轮轴。然后呢，它是怎么样？引擎在运转的时候，机油帮浦会把油打上来去润滑它。是。那
这个打上来的力道有可能不够，或者是打上的油量有可能不够，所以造成一个很严重磨损的声音。等到油够了，润滑够了，这声音就消失了。那这种情形很严重哦，这就表示你整个几乎是气缸头里面都要修了哦，都要换了。这个引擎听到这种声音就是要准备进厂。皮带的声音它会一直持续不断的，对，所以你会觉得这问题大，当然也是。但你这个就是稍纵几秒的那个时间。的那个声音，你也不能忽视有没有说我待机啊，掐当行啊。我特别解释一下，这种声音要出来至少都10几20万。这颗引擎是已经跑了40万。那如果你的车在没有这么高的里程，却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发生的时候，我曾经在节目上讲过，我们遇到一些实务上的经验是，它的油底壳受损撞猫了，比如说这个 SUV 车去越野啊，然后撞到，然后呢，它底下吸油的部分就吸的这个喇叭嘴就被变形了，然后吸的油量不够。了解。好，这个要特别注意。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是不是上车可以继续再检测，对不对？好，再听。你这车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其他问题吗？有，我们来听听看。要发动哈。嘿，我们现在先发动一下哈。那个咔咔声，它现在有一个扣咯的声音哦。对。好，然后呢，老引擎打到低档，踩住刹车，方向盘冷气再挂下去。好，然后呢，我方向盘再打到底。这样子的引擎怠速的 idle 的负载就很大。对。然后呢，终于你看看方向盘，一直抖。对，你摸摸看，那个力量实在很大。如果你看怠速的话，就是人家讲的嘎铃顺，车在那抖，你咔啦咔啦声音呢，一直不断的。我只觉得这车异音好多。对，老车。好，那这个是什么声音呢？这个声音就是排气管吊耳震动，排气管吊耳可能断裂会有这个声音。还有一个那个带有金属那个声音是排气管触媒还有车体之间会有些遮热罩。那个遮热罩可能也旧了，然后生锈了、松脱了都有可能。那个遮热罩产生的共鸣声。你看我们要从引擎室抓问题，你有时候你要从车底盘去抓问题哦。对，所以它的这个声音是来自于排气管的周围，然后其实跟我们讲的底盘又有点区域是同一个区域，但是声音的音源是来自不同的地方。对，好，你看听声辨位，我们现在学了几个地方了。谢谢雷尼大。好，就从不同的方式呈现，然后你要抓出关键的秘诀。黄哥有补充，对不对？是。我想补充一下刚才小坦谈的，其实小坦谈的是正时皮带，因为正时皮带其实它里头还有一个所谓张紧器哦，这个张紧器它的效能如果不好的时候，其实你有时候一踩油门的时候，它这个正时是不对的，所以它会变快变慢，所以车子发起来也是不正常的，所以那个也是很重要。那还有我们的皮带其实有分 V 型的跟这种所谓多槽式的那尤其中间会有一个调整舵轮我们的皮带整个跑起来，它最主要不外是动力方向机、压缩机、水泵补、发电机这些，但是这些它的阻力都是很大的，就是它只要有作动的时候，它就会有阻力，所以才会产生我们刚才讲的滴滴滴。因为尤其你磨损的时候，但是很重要，中间有一个调整舵轮，它如果培林坏了，尤其像 V 型的这种皮带，它会左右晃，你可能这个皮带还会翻转，就是 V 型的跑到上头来，变成你的皮带吃到就很少。那刚刚雷尼讲的这部车，其实我刚刚在听其实像这种所谓的以前旧的福斯金龟车啦，或者是这个保时捷甚至这个 T3啊，他们在很多冷车的时候，你发动的时候，它会掉，那种的其实也是很多问题都是出在，比如说它的这个引擎里头的这个机油泵补，它的这个磨损了，它的机油泵补打的压力不够，它也会有这一些问题。那还有像刚才小杨这部车，我觉得瑞尼这部车还有一个问题是，它的怠速马达可能没有提速，因为当你转方向盘的时候，假设你原来的引擎怠速是800转，但是你打方向盘的时候，它要会提速，让它比如说到1000转，甚至你开冷气的时候，但是很有可能它那部车就是没有提速，所以它就变成引擎变慢了，所以就会产生刚刚那些异音，不论是排气管来的啦，或是哪里来的，因为它引擎就变震动了嘛，所以它就碰到其他地方，所以也有这些问题在里面。哦，了解。那另外是，如果我的车子在经过那个起伏路面的时候，就发现有一些金属的声音。小施、雷尼，我们继续再来看哈，继续来探究了。今天来到现场呢，我们看到的是悬吊总成，对不对？好，那从这里呢，我们要怎么样去抓？如果假设
悬吊磨损，它可能在哪些地方会造成这种金属很怪的声音？其实我们会发现啊，我们很多在机件与机件、铁件相连的地方啊，这边都是有橡胶存在的。对，那包含我们现在所有看得到这些。好，只要是铁跟铁相交界的地方，那我们就会利用一些铁套啊，或是橡胶来抑制震动跟它的异音发生。是，所以我们常常遇到一个状况，就是车开起来怎么好像某一个地方就一直有个金属的咯咯咯咯咯咯咯的声音哈，那就是铁已经开始在撞击了。对不对？那我们就要先找出它的位置。那通常我比较常见的位置是在4个轮胎的上方，也就是避震器的位置。这里。对，那你如果听到这个位置是在相对的，刚好4支避震器的这个位置，那我们可以从避震器上去。那它是经过这种真的是我们说的起伏路面啊，或坑洞的时候特别明显，还是说你其实平常行路当中它就不能避免会一直出现？其实像我试车，我会很习惯性的去让每一个避震器都去过这个坑洞。像我们在试说，这个车到底是哪里坏掉的时候，声音吗？对，扣扣怪声。对，那还有一种状况就是，如果说你经过这个坑洞之后啊，你觉得车子还有一个余震，像船一样这样子漂浮，那我会认为说，可能这个避震器的油压已经没有办法，对，减震筒已经失效，只剩下这个弹簧在帮你撑，所以会有一个余震的感觉。对我这边讲一下，就是说，其实现在看到这个叫双 A 背，那一般的车现在主流国产车其实是所谓的麦花臣，那它就没有上 A 背，那变成这一支避震器是它的主结构。然后呢，你想想看哦，这个是轮胎，对不对？轮圈在这边，然后这个要转弯的时候，这个避震器会跟着转，对不对？对。所以这里变成一个关节。所以刚才小施讲的是上座的问题，上座很容易有声响。那当然这连个关节部位很多。这种所谓的关节虚虚实实，有的你看它只是橡皮，那里面有的是其实里面是鱼眼。所以橡皮破掉还是里面的鱼眼就是有阿索比，它也会造成声响出来。对，我举个例子来讲，我曾经搭计程车，计程车司机问讲朋友应该都很会开车，对不对？对。我就偏偏做到一个习惯很不好的，他每一个红绿灯也好，急刹。然后重油门，对，那你要想哦，这个引擎是有引擎角，小施有准备引擎角，引擎角我们刚才有稍微提到，就是说整颗引擎哦，其实引擎角是一个橡皮，引擎是会扭动的，对，那你每次踩油门或者踩刹车，引擎就在扭，一直在拉扯，对，你就会把这个引擎角拉破掉，这是第一个，重踩油门。或急刹车，你会让你的引擎角的寿命变短。驾驶习惯哈，还是很有关的。刚刚我们看到这转向的机构的部分，假设你方向盘打到底的时候，因为中间是有传动轴，传动轴的关节是什么？就是一个十字结，就像这样的一个结构，一个十字结。你今天把这个所谓的轮胎打到底的时候呢，其实传动轴这个关节是折的，对，它是拉扯住。对，它是。这就好像我叫你蹲着去打篮球，也就是我用一个本来就不舒服的姿势再去做一些要施力的动作。对，那这个时候你又有人习惯怎么样耍帅，方向盘打到底，油门一踩，对，去拐链。对不起，你的传动轴就容易受伤。刚刚雷宁大讲，其实我自己在回转，我们的习惯是方向盘，我绝对不会把它打到底，让你感受到已经是底，我们会留一些的间隙。那如果假设你现在那胖告对比较帅。那还有一个我们常遇到一个状况，就是当你在回转，无论是比如说你左回转的时候，那你油门不要忽然听到你的左下方有一个咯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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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的异音，那就代表你左边的传动轴有问题，已经要检修，已经坏掉。那如果是右边右回转的时候发生右边咯咯咯咯的声音，那就是右边的传动轴可能会出问题。可是啊，这种是在你不用打到底的情况之下就出现声音，对不对？就是要去检查了，还是说我要打到底的情况之下才会出现？还有一种是一动就有。因为方向盘有一个所谓的动力辅助那底下就已经有油压力量在帮你推，那个方向盘动一点就扣一声，往右就扣一声，声音来自于这里。哪里？这里。这个应该是讲这边其实应该是接方向基柱啦。对。那这一根我们称为控制舵角的舵杆。那舵杆通常就是这个合上头，这里面是一个 Pinot ball 鱼眼。对。这个微调有间隙，就扣扣扣声音就。对啊，这个坏掉的时候，甚至你直走的时候，你会觉得你方向盘。被拉扯的一个感觉。那我刚刚说这个传动轴回转，那个已经是
坏掉的征兆了，因为它如果真的坏掉，你有可能整只都已经被拉出来，你根本就连开都没有办法开了。高速公路有几个案例，就是开轮子喷出去，对，尤其是卡扯出来，那就是窗户都坏掉，都没有去注意。也就是说，他明明去修应该要有察觉了，是对，一直那是前兆，忽略它，对对不对？好，谢谢小石和雷尼。那等一下我们会继续看，还有一台车到底它有哪些问题？实车继续再来做教学，不要走开。好，我们刚刚呢透过了前面2台车的实际检测，发现了车上的异音好问题很大，可是有些异音呢，它其实会伴随着一些抖动的情况。那接下来这一台车，小施也有类似的状况吗？我们以它来做一个示范，就是方向盘抖动是到底为什么？这台车配备有按摩方向盘，按摩。对，终于上车发动一下，你就知道我在说什么了。感受一下是不是？好，这是一台10年的 Focus， 对不对？是的。哎呦，有没有觉得加速你手部的血液循环的感觉？观众朋友，我现在的感觉就是我手握在方向盘上面，就一直不断的有麻麻的感觉，一直不断的窜上来哦，到我的肩膀喽。对，它是蛮麻的耶。对，这个就是其实引擎角断裂的感觉。引擎角断裂。对。哎呦，真的持续。对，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引擎角上面是有橡胶在做制震。那引擎角是哪个部位？我们从这个引擎室来好好看一下，好不好？通常是哪里？我手上这个是好的哈。那我说明一下，这个引擎角就是说，引擎跟这个车体的一个制震的媒介。那一般有3到5支，对，每种车系不一样。那它就是利用这个橡胶，它的位置在这里。在那下面，对，在这个部位。了解。好，它是利用这个橡胶来抑制震动。如果这个橡胶断裂了，那就会造成这个制震不平均嘛。本来左右都有，那你如果其中一只断掉，就会斜一边，那就会造成刚刚终于感受到这种震动。请问一下，它的断裂啊，是因为使用年限它自然的老化，还是说硬化？橡胶硬化，对，硬化，然后再加上刚刚像雷尼大讲有拉扯啦，或是你比较剧烈的，哇，一扯就断掉了。哦，对，时间到一定是都会断。那通常它的大概年限是多久？通常我们是看公里数啦。你如果我们的经验引擎角它的公里数大概都在8万公里左右。8万公里左右。好，那依照你的操驾的习惯，还有你停放的位置，其实都会有影响它的寿命。了解。对，好，所以引擎角断裂是刚刚那个。对，那现在我在模拟另外一种是点火系统，对，点火系统有问题的震动。另外一种震动就不一样了。来，等我一下啊。好的，你可以发动了。然后你可以加一下油门试试看。一样从方向盘，我感觉到异常的震动，可是这个震动跟刚刚的频率很不一样。对，刚刚是一种持续性的，好，你把它想成这样密密麻麻的，对，密密麻麻的。可是现在是一种高低起伏的，对，你会觉得，这车很不稳定，很奇怪的一种感觉，有空掉的一种感觉，你看，而且你觉得它快熄火，可是又不会熄火，对，它就是快熄火又突然，力量又出来，这是怎么回事？这个就是点火系统出问题了。我们来前面看一下好。那像我现在模拟的是说，因为这是4缸的引擎，那我们如果假设1缸的点火系统出了问题无论是烤耳啦，或是火星塞里面的火星塞，像之前小七讲的，油漏的太严重了，跑到火星塞里面，也会造成类似这样子的一个抖动的状况，因为你已经1缸不点火了，也就是说4缸的车剩下3个缸在运作，所以会非常的不平均，它剩下3缸，它那个平衡会跑掉。失去平衡。那再加上我们刚刚的这边的引擎角又已经断裂了，所以其实整个状况会很严重。所以如果一般消费者不知道会真的不敢再开下去。可是其实我们只要把这个点火线圈这个部分检修好，引擎角部分检修好，那其实开起来又跟以前一样。这样亲身实验之后就觉得真的耶，所以不用太紧张啊。我们如果知道它的状况大概是哪里，那像刚刚如果是那个情况，我就是先想办法停在路边，对，也不要再逞强开下去了，对不对？其实像这个状况你只维持这个
低转速的行驶是还没有问题。那一直开会怎样？你不要把转速拉高就好了。对你如果把转速拉高的话，可能周边包含一些引擎啊，或者是一些周边的东西可能会受损。了解。对，我们怕的是转速，所以你只要维持低转速，其实都可以让你开得到服务场。好，谢谢小施。那小坦，因为刚刚感觉到那个方向盘的抖动，对不对？抖动嘛，对不对？对。其实我们有些时候是一发动就出现的。一般我们方向机柱一般我们叫庆供枪管，就是它里面其实有上下都有2个十字活动关节，抖动有一部分有可能是这个十字关节，因为你长时间在扭动，十字关节磨损掉。那或者是说你下面方向机固定的轴承，轴承跟那些橡皮固定套磨损掉了，整只变成你的方向机在发动的时候，方向机整只在这边抖动，所以你就会直接传到手上面来。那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有可能你方向盘转的时候会有一阵的，或者有时候是有咻咻咻的那种怪声音。咻咻咻有可能是你的是属于电子方向盘。就是它马达的声音。那如果是像7哥今天开的这部完全没有方向机油的，你转过去就或很重，还有一点点油的时候，你就会转它去，发现会有一些很奇怪的声音，然后再就变方向盘会变很重。那也或者是说，有可能有些人习惯前面会放一堆什么卡片啊、手稿之类小东西零钱，掉到你那个方向机的上下护盖里面。就在里面跑，这是有可能的。对，像耳环啊，小东西可能就就小心先放着，然后名片啊就掉下去，就在里面磨。所以还是有一点声音，还是尽量，如果可以自己知道什么状况，可以找一些车友啊，或者是店家去做一些询问。我补充一下，像我朋友他就遇到电跟油的问题，那电的是突然那个电动辅助的部分坏掉，然后他正好是在转弯，而且是算蛮快的哦，大概时速60、70的弯道，快速在过弯，大型这种快速弯道，突然就没有了，然后他就觉得他龙头被锁住，他没有会意过来，为什么我龙头被锁住？定住了，对不对？对，那实际上你应该用很大的力量去把它扯开来，那他没办法，他没有回神过来，他想为什么我龙头被锁住，他直接就撞出去。所以大家就真的没有了，你是真的一定要死命去把它扯吧，如果你是有可能可以扯得动的，其实行进当中不会太重了，只是会突然停下来的。如果车进人的惊慌失措，对他没有反应过来，对不对？那和王哥，有些是你方向盘抖动，你还忘了一个地方要检查。是因为通常来讲，方向盘抖，像我们现在画面看到这种抖动，其实它大部分都是轮胎上面来的居多。对，因为轮胎第一它没有增援，它就会左右晃。甚至是你锁轮胎的时候，你没有对角锁，没有锁在一直线上也会。然后再来就是轮胎的平衡跑调，轮胎平衡跑调大部分都是会在类似说，比如说70、80的时候过了就不会，就是单一的速度，就是轮胎的它的 balance 跑掉，它也会这样抖。还有一种像那种 4x4 的车比较严重的，就是像以前的吉米啊，它的大王销磨损的时候，哇，那个就很严重了，很开心。我们讲的整台车削掐，你抓都抓不住。削掐哦。对，尤其 no， 它是整台车就这样剧烈晃动。对，你的第三连杆、横拉杆都抓不住，都没有用，因为尤其你的那种 offset 值，轮胎的这种钢圈的内扩值太往外的话越严重这是很严重。还有就是这个刹车，通常这种机会是比较少，就是刹车盘变形。刹车盘有时候你是因为碟盘它变形的时候，方向盘也是会跟着抖。那其他的像那种铝圈变形也是会这样子。变形是怎样？你太激烈超驾会造成吗？对还有就是比方说冲到水。像很多人哇很笨，他就从山上一直开下，他踩到整个刹车盘变红了，他就去把它冲水。有的散热，对，有的是直接裂掉，那有的就是变形。你想要帮它降温，对，事实上是很大的伤害，是这样。冲水不行，退梗呀，对，还有一个叫退梗啊，对，退梗哦，退缸了。对，还有就是我们很多车都是。因为尤其像台湾的路面常常都坑坑洞洞了，你太用力去撞了，尤其越薄的钢圈就是钢圈越大，轮胎越薄的，越容易钢圈变形，所以都是会造成你方向盘抖动这种原因。好，那小七我也想再问了，如果假设也有人反映说他的车子是一开空调，就有问题，可是我关了空调就没事啦，那怎么办？其实如果是这个状况，我们刚刚节目一开始有提到，或许是压缩机有可能有问题它的压缩机阻力太大，
哦，所以让它在开空调的时候阻力大，就把引擎转速拖低嘛哈。那第二个有可能的就是压缩机，那个我们在开空调的时候，其实都有一个提速装置。好，那提速装置呢？早期的车有一些是用真空控制的，比如说漏真空啦，提速装置没有作用，或者提速装置根本就坏了，所以空调的这个压缩机阻力一产生之后，转速整个掉下来，所以就会好像快熄火这种感觉哦。那如果是正常的，它像和王哥刚刚讲的，它补转速回去，比如说它补了200转回去之后，它就会 balance 就会正常恢复到原来的怠速。大概开空调大概是这个状况。好，那等一下我们看到了，达人们都已经有提醒我们嘛，我们怎么样听声辨位，该维修、该保养的应该要怎样？可是你修车最怕什么？最怕出现了前坑，最怕踩到了地雷。等一下我们要看，既然有这样的案例，他什么都没修，花了3万多块钱，马上回来。一旦车子发出了求救声，也就是你察觉到异音、察觉到抖动了，好，现在要进场维修了。每个人都不想当冤大头，大家都要精打细算啊，然后怕被骗。我们就看到了有很多人列出来的你这个自保的方式。那当然了，你说如果你去检查了半天，结果呢你发现说也没有换什么东西啊，你当然不会想给钱，对不对？可是和王哥遇过一个亲身的案例哦，那车子要抓异音，一直觉得车子怪怪的，就是跟这个有关啊。和王哥是。当年的这个案例是这样哈，它其实就是一部那种跑车啊，然后因为当年那个车是我手上，我在开都没有事情，那后来就卖了给一个朋友以后，他就说我管你这车哈，只要开上110，就一个掉的声音，对，对，但是你现在知道是在那个位置，但是当下因为那个车的屋顶是铝合金的，而且它隔音又很好，所有人去试，我们总共花了10几天，每一个师傅轮流去试，上高速公路去找。你怎么样听到的声音都是从，比如像我们轮胎去粘到石头那种掉的声音。没有想到在车顶上。对，结果后来因为其实我们的这种天线哈，你其实它是要直的，它因为我们的电台的这种电波是水平波，你要这样子截面积才会高，收的才会好。但是他就要耍帅，他说哎，我天天要让它流线型一点，是他把它折下来，所以你看，结果他就一直在那里打。对不对？车顶上没想到嘛，那抓异音，师傅还要躲在后车厢。对啊，所以你说人家讲哦，头最惊俩捞啦。我们修车师傅最怕的就是抓异音。那有一个声音就是在后面这边康，然后呢就是也是要一个速度才会出来哦。那后来我们就找实在该换的零件都换了，用消去法，这个换掉，哇抓不到，好那怎么办？有波熊告波啊，师傅派一个师傅躲进去在后车厢在里面听。躺在里面听，对啊，那个开几公里哦，人就下来吐了，你知道吗？我那师傅吐不好了又晃，结果我们找出来，后来找出来异音哦，真的也让人跌破眼镜。车门里面的防撞钢梁跟蒙皮之间其实是打一个钣金胶，它钣金胶开了，就洗力控你补下去就好了。根本花不到20块啊！可是你知道吗？我们抓的声音搞了快1个礼拜啊！那消费者这时候跟你讲说，我跟你讲啊，你只补了一个实力控，我怎么可能要付你很多钱？是，所以我觉得哈，在台湾就是这样，这很容易引起消费纠纷，对不对？但你不要忘，在国外人家有所谓的计时，我们等一下会谈工时这个问题。但是小施，你是不是要跟我们分享？真的也有朋友哈，他觉得他什么都没有换到，花了3万块钱，这是什么情况？他们刚雷尼大他们讲那个都拍谈。我讲这个是好赚的案例，对，这个哦，我一个朋友去当学徒哈，专门修进口车。那有一天他们师傅就说，走了旧车了哈，说那个有客人在路边车子发不动，那就带着这个学徒一起去救车。那么2个一上车，那车主很着急就在外面等了嘛哈。一上车，那个学徒就我朋友就说，塞没有打 P 档好，没有打 P 档，他那个档位在低档，所以当然没有办法发动啊。然后塞，那我把他推回去，不行，叫拖车，他们马上下车就联络了拖车，假的，跟他联络拖车拖回厂，跟这个车主讲说不好意思，我们可能要回去检修一下，你这个问题没有那么容易解决。回到厂里面打到 P 档，一发就发起来了，打电话跟客人说，你这个可能是这个档位开关啊，还有这个变速箱电脑也有一点问题等等，讲了半天，那这个修起来可能要3万块钱。人家明明只是
打错档，好了，车主就也没注意到，你就把自己弄的是神之手就对了。对他那时候很天真说啊塞，那我打回 P 档了，阻止他，别塞，这要叫拖车。那家车厂可能一整个月都没生意，你知道吗？好不容易财神爷降临，所以我说这个是好赚的案例啊。所以这样收他多少钱？3万，变速箱电脑。其实他那个算好赚的，他那个算好赚。我有一个朋友更经典，他们有一次有一个大撞车啊，修好了之后啊，每一家保养厂都没有办法发动。他们可能想说，撞到是不是撞到电脑还是什么RS什么有的没的，查了10几间，到最后在我朋友那里解决了。我朋友跟这故事一样哦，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他知道那个是他那个是美国车哦，行李箱一打开，然后地毯底下有一个开关，啪按下去之后，好了，可以发了。我这个故事有一模一样 ，Part 2的，我们所有零件都把它换掉，结果是因为它放的整修期太长，那个汽油过期了，汽油坏掉，汽油会过期，点不起来，它超过半年就臭掉了，然后我们把汽油换掉就好了。对，点不起来。好哦，也就是说，有时候我们自己对车子不了解，结构不了解，对不对？有些车款的特别之处我们不知道。那甚至于你知道挂错档这种事、发不动这种事，以后你就会再多看一下，好不好？和王哥，请问还有哪一些可能是这种地雷？我想我以前当学徒的时候的故事啊，因为突然讲出来，因为当年就是有某个公家单位就是这个跟林业有关系的。我知道。他们呢就是反正他们就是公家单位，就是很多钱可以花嘛，每年预算就很多嘛。结果事实上它只是传动轴的10字轴承微掉，那微掉以后，他就放离合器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这种摇晃的声音。结果我老板就说好，这个2个礼拜给你，结果他就把那个加力箱拆下来洗一洗，然后再把10字轴承装好，换新的装回去，其实了不起500-600块而已，请了20几万，真的是我就说对，真的那个东西本来就是进口，因为以前那种东西都是中信局他们才能够进口。请问那这样算是零件灌水术吗？算吗？这个我不懂了，因为某种程度，其实也算专业啦。有时候我们会看这些很怕你自己以为换到的零件，结果被调包的。我不知道这个情况到底是不是还普遍存在，或者是说反正我就费用上灌水嘛。那我即使多方打听了，我还是有可能被骗吗？应该是说的比较严重一点呐，就是本来没有这么严重，被他好像。灌水说的很严重的感觉。那小坦，你们常常在维修的时候，这个部分跟客人沟通其实非常重要。你们自己有没有遇到一些比较特殊案例？其实有的时候，每一种车种，它坊间的店家基本上都是会维修特定车子，可能欧系车就专修欧系车，日系车就专修日系车。是。其实因为现在网络很方便，其实有些问题你可能在像 P 档那个问题，可能在手机 Google 你就可以查为什么发不动。你可以自己如果懂一点，也可以稍微摸一下。真的没有办法，那就就近找你认识的修车厂，或者是你好朋友。多方比较。我跟你讲，我有遇到过很有趣的，就是他一直说我的车，我明明也踩了刹车，我发不动啊，我就是发不动啊。为什么发不动？因为手排车你没有踩离合器，就没有办法发动嘛，就是这样，对不对？因为我还有遇到客人就是打给我说，我车怎么，我只是去超市买个东西，怎么都发不动了？我不是电瓶才换吗？我什么的发电机才换一堆，小灯没有关，2个小时后回来没电了，对不对？对我觉得这个部分有一些零件它像刹车的零件、传动轴零件，其实上面是没有料号、没有标签的。对，那很容易被动手脚，就是它应该是用正常零件给你，可是它给你的是副厂的，或者是说应该是给你新零件，可是给你的是在制的。比如说像发电机啦，或冷气压缩机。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讲好，你到底是要我付这个所谓新品的钱还是你是用在制的？报价给我，我觉得这一部分要先理清。价差蛮大的，价差蛮大。有过真实的案例嘛，对不对？有个车主他说，因为排气管有怪声音，结果报价2万。可是最后其实他根本不需要花这么多。其实他那个一般都是排气管声音，就可能像刚刚那个7个那个吊耳可能松脱了，或者是他可能固定做久了，它有点锈蚀，所以他在开的时候它会震，因为排气管整支会晃，所以这个其实对。店家可能说，我换整支对他比较有保险，比较有保障，而且至少是换新品。那可能店家说我这个排气管我只是都可以排气啊，也没有什么很大的噪音。那他自己再去找坊间，因为很多也有做排气管更换嘛，就直接烧焊，可能几百块就可以解决。其实
我就觉得还有很多事情呢，是根本是被修坏的。对，他原来没有坏这个样东西，他去帮你换另外一样，他根本找错方向。对，修 A， 然后坏 A 就修到 B。对，尤其有的时候会这样。很多车它有专门的这种技术在里面，还有特工。那像这种啊，我要说是你维修师傅的误判吗？还是说这个如果真的发生这样的情况，他比较好的解决方法是什么？大部分都会各退一步。如果真的是车主发现换错零件，大部分店家都会自己吸收所谓的工资。那他会承认吗？一般维修厂大概坊间的大概自己都会承认。对啊，因为如果假设消费者他就是没有师傅懂啊，我怎么知道你给我副厂件？我怎么知道你给我偷换了别的零件呢？所以沟通其实像陌生店家就是我觉得沟通很重要，而且车主对店家的信任度，其实在一些现在那个 Google 很方便，它的评价，要看评价了，资讯都查得到。对啊，也有听过老一辈的人修车哦，还会带便当啦，带鸡腿啊，就觉得还给人塞乎勾结啊这些。对啊，要么有的用正常的盒子装副厂的东西，然后跟你说我都帮你换正常的，是不是？对，你也说哦，对，正常有盒子，其实你看不懂，而且如果有单价比较高的东西，至少就是你换的时候核对一下，你换下的零件是不是这些东西？好，那我们都站在消费者这一端在讲嘛，哈，对不对？但另外一个角度来看，雷尼大，你刚刚提到的工时问题，或者是像刚刚和王哥说的嘛，对我觉得。现在修车的问题是这样的，有时候它可能只是一个油封、一个垫片，那买起来就是几十块问题就可以解决。可是我今天去帮你修车，那是凭借是我 know how，然后呢，我的一家车厂在经营。还要养师傅，然后有基本的水电开销、固定成本等等，其实这些都会被列入在每一笔修车的费用里头。那现在我是觉得消费者就是这个 DIY 的风气很盛行，是大家就会拿来相比啊。可是我觉得就是说，修车也是一个产业，如果真的一直往 DIY 一直靠的话，专业技能，也就是所谓的真正的职人会消失。我觉得。美国在这一块就做得比较好，他们就有所谓计工计时。如果真的是像我刚才讲的，它只是一个零件很便宜，一个油封一个垫片的话，可是我需要花2-3个小时、3-4个小时来拆装，那我必须得要跟你算所谓的工时的钱。这样才合理。我拆10规皮带，对啊，那个就真的工时要比较长嘛，对不对？所以你还是要能够理解专业的部分。他要付出的心力嘛，等一下我们再看到也是很专业的。那最近很多人在关注，就是变速箱挂掉的问题，它在挂掉之前会有什么样的征兆，你不能不知道。马上回来。变速箱故障真的是很大的问题，而且是安全问题。那在你的变速箱挂掉之前，其实它多少会有一些征兆吗？小施怎么判断？因为我们常在收车哈，我一定要学会这样技能，要不然我很容易吃亏。对。那像我们比较常遇到的第一个哈，我们在冷车的时候啊，哈，一打入低档的时候，你会觉得感觉好像后面被人家推了一下。有一个撞击感，有一个爆冲的顿挫感很大，那这个是一个前兆之一哈。那第二个就是说，你在也是一样冷车的时候哈，你打入低档之后，正常你打到低档，你放开刹车之后，车子会微微的往前滑，但是奇怪了，过了5秒它才开始往前滑，那就是它的油压还没有建立起来，那这个也是已经快坏掉。对，那再来一个就是说，我们行驶中档换挡之间顿挫是很严重的，或者是换挡的时候时机会延后，也就是说原本我们应该在2500转就要2档换3档，可是奇怪，怎么到了3000、3500才换了？延后这个换挡的时机，那这个也代表说你的变速箱已经快要坏掉喽。那当然再来一个就是锁档啊，有的锁在2档。不上3档锁住了，不上4。那再来一个变速箱打滑就是你的动力你觉得今天开起来怎么车子的速度比以前还要慢，但是转速呢又比以前还要高，速度上不来。这个其实这个变速箱已经坏掉了，打滑就是其实已经是坏掉了。那再来一个就是这个不退档。好，还有这个退档不及我可以一起说。我们正常我们车开了，我们要停红灯之前，我们有一段滑行的距离。是。那在这个滑行当中，其实变速箱应该就要退回1档。可是呢，一直到你停下来之后，你才感觉到，怎么才退回1档？
这个就是退档的这个速度太慢。那像这些状况发生啊，都是你的变速箱将要开始，应该说你继续开下去，变速箱一定会花钱，一定会挂掉嘛。对，一定会花钱。现场我们有没有谁遇到过这个类似的有状况？真的很多，就是那个扭力转换，前面的几个是扭力转换器，就是要坏。对。这几个对，然后再来跳档的那就更大条了，而且变速箱是我们一般修车行没有办法自己修的，一定要送去专门拆解变速箱的工厂给他们修，修好后拿回来。何王哥，你有换过变速箱吗？有啊，很多。很多，对，都是先出现这些征兆，对不对？都是这样子。那其中一个出现的时候就该换。因为未必需要换，但是有时候你可能换了某些油精，或者是换了滤网，它会好。因为有时候是滤网阻塞，因为通常是滤网阻塞之后，它变速箱里面才会烧焦，就是它才会变成碳化，因为它里面有一些是会有像那种离合器片这种东西。所以它是可以先补救看看，对不对？真的不行就要换，对不对？因为有些是我真的就突然之间失去动力，我就真的只能停在路边哎。对，如果在高速公路也非常危险嘛，对不对？哈，那这是变速箱故障前的警讯，一定要知道的。还有就是，如果你在车上闻到一些味道，我们不是讲什么食物残留那些异味哦，是真的来自于，例如说有些是有硫磺味。有些有甜味，有甜味也是问题。何王哥到底怎么回事？甜味通常它就是我们空调里面，我们空调有冷气跟暖气，还有恒温。其实恒温的车，它就是冷气跟暖气去混合出来的温度才会有恒温。那里头我们的这种仪表板里面，大部分都会有一个我们所谓的散热排它长得其实就是像前面的水箱那个样子，但是它是缩小版的，它有渗漏，甚至它破裂。尤其在台湾，大部分都是夏天居多，大部分人都不会开暖气，所以它在里头就是变成淤积很久，有些甚至会长土。我们有些人他没有加水箱精，整个烂掉。好，那我们都遇过。那如果你有加水箱精的车，你有闻到甜甜的味道，大部分都是它的这种我们讲的红香精那奶对的这个热水排里面有问题，热水排对坏了。那这里头我要讲最严重的一样其实是出霉味，其实就是汽油味。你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你闻到的那个味道是我要讲这几个经验。第一次，我记得有一次我跟小七去他的宝库去开他的加挂的时候，当下我就闻到汽油味，我就马上叫他停。我还记得，你应该记得那部 3.0 的加挂，它就是汽油泵补出来之后要进我们的这个喷油嘴之前，油轨就是那个地方裂掉了，因为它是那种铁的跟那种橡胶的用我们讲用 hop 的那种，它是从那里爆开，就油开始喷，因为它出来的压力是很大的，因为汽油泵补它有压力。那旁边尤其那个是 V 型的引擎，它油就开始喷。那很有可能你又是因为你的这种分电盘或者是你的烤耳或者是漏电，它就像你打火机一样，它就会烧起来。另外一样就是以前有那种车很多就化油器的车，我以前常常遇过。它的这种加油孔的，其实我们的加油孔会有一个透气孔，对，透气孔塞到了，它就油加了进去，因为我们气没有透出来，对，它会膨胀，膨胀以后它就跑到化油器去，化油器里面就满了，又流到燃烧室去，因为液体不可压缩，它就打启动马达，打了不发，再打，结果它的这个连杆就弯掉了。连杆就弯掉。所以如果假设你这个出煤气的味道是最严重的，对，一定不能开了，对不对？一定要检查。那上焦的味道是可能来自轮胎跟皮件，对。然后硫磺味是因为催化转换器的故障，或是 O2 sensor 坏也会这个样子。所以这些味道都是